哪个风先生？余生和的风少。他要是从中作梗，那我们该怎么办？有他在，容你总是获利那一方。你讲这种话是要有证据的，方志。你想法太偏激了。如果你以后都秉着这种态度执业的话，你肯定会惹大祸的。微微，我能单独跟你聊两句吗？姑娘，她有权自由选择自己想要的事业。今天晚上加个班吗？得嘞，我们给自己找点筹码。要想做好律师，首先要做好人。